也是很怕知道，对，然后就可以大家说我们的魔塔就是总就是在这边，然后这边是我们的爱想魔塔。那我们在这边呢，右下角部分呢有设计一个那个 QR code， 如果他想要直接听完今天我们去访谈，他听完觉得愿意接受啊，那我们就可以请他就是扫一下，然后就是可以到我们的就是加入到我们的社团里面。那里面有一些活动的照片，更多的资讯可以让他们知道。那接下来的部分，时机点的话，或者觉得说，我们不一定说，我们今天拿着这一本成全包，就是到新疆一坐下来，我们就赶快像跟那个业务一样，还是就直接拿出来，我跟你讲，这个什么什么的。我应该说，我们可能依照这个到期他们。到期家的状况，像是他们家可能有老菩萨，那我们就可以讲到老菩萨的就是照顾这个部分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把这本书拿起来，然后就可以让他去看一下说，翻到这一页，我们这边爱想魔塔这边呢，就是早上礼拜一到礼拜五的这个时段，那早上8点到下午5点呢，我们有提供一个老菩萨的日间就是照顾的部分，让他说有这个资讯，然后也是有这个资讯可以让他们来佛塔。那或者是说，他们家里刚好有小朋友2位，那可能年纪刚好就比较小嘛，可能小一、小二或者是幼稚园。大家想要让他们提早学习，也就是我们就可以跟他借由这个机会去做说，我们这边呢有一个儿童读经班，那是每个礼拜五晚上，然后7:30到9:00，那我们读的经典有什么，然后它的好处是什么，这个部分就是可以让我们有更多的话题去跟道亲做更深的讨论，让他了解我们魔塔不是就是有单纯的来听课，或让他知道我们还有更多事情可以去做这样子。对，那最后我们还有一个亲爱之工队，那我们的班其实也可以跟其他的班一起做连结，我们并不是说每一个班都是独立，像我们今年就有我们亲爱之工队就有跟那个老菩萨日间班一起合办活动，像我们这一群比较年轻的伙伴们，然后就是跟老菩萨，然后带他们到那个高雄的神威道场，然后去户外走走，然后做活动这样子。然后对，最后就是以上的内容。对，那如果后续还有什么地方呢？我们还会再更新因为并不是说我们这版做完就是这样子，我可能还有一些其他的印证的故事然后还是有其他更能让道亲明白的一些道场的文化的内容，都可以加到里面去做一个更新的动作。好，那后续时间到这边，那如果我们讲不清楚的地方呢，再请大家多多包容，谢谢大家。好，我们节省一下时间因为我们来不及，所以后续还是再强调一下，我们今天呈现的这一本我们叫道场二代的成全包，所以它可能不一定适合每一个道亲，因为我们本来的目标就很明确。那未来有没有机会去做出一本适合整个道场所有道亲的成全包，我也觉得应该是可以的那所以就未来还是要麻烦我们的年轻人来收集这些资料，然后加入我们在场多一些些的智慧来给他们一些建议。那后续提供一下爱想道场的前线，如果你觉得你们我们爱想的有哪一个部分资料需要修改，或者是需要再补充资料进去，各位浅浅，各位爱想的浅浅，你知道要找谁？找谁讲吗？在，那不在那个菠萝园所以或许要跟你们介绍一下，如果针对爱想的浅浅，在成员包有任何的建议或需要修改，先找美香点灯。
美香，你看下面呢、啊，有小杰，还有巧如，还有很多年轻人一起在做这件事情。嗯、啊，麦子加一锤，年轻人，哦，锤美香评论，好、嗯，美香评论去决定，去边啊去修正，好、哦，可以调整讨论沟通，安尼讲好，很好。啊，整合大会的前线呢，请找钟阿姨，对吧？哦，今麦是来找美，你们点赞吗？好、哦、啊，找你们点赞。哦，也不要直接去找，比如说找玉智啊，哦，还是直接去找林真啊，找雅琪都不要，就直接找你们点赞。好、哦，你们点赞去决定哦，这个嘎子嘎巴拉和人家年轻人，他们有太大的压力。好、哦，谁赛哈？好，那一心大会的前线呢，就找我们的国勇学长。对，学长，来看一下哈，年纪轻轻一点，相关一些学界组的作用。哦，哦，好，哦，好，所以这个也是我们一些历练的经验，可能一开始都不会做得太好，然后我相信三年后、五年后，他会跟在场的所有组长一样，都非常有经验。好，那接下来我们来欢迎我们的国勇学长来介绍一下，掌声欢迎。哦，